星期一本书，再忙也不忘记充电。各位好，这里是一星期一本书，我是林静。今晚能和大家共同分享的文章，不解释，一切交给时间。读完以后，也欢迎你在文末给我们点个再看。这个世界并不是你对别人好，人就会对你好。这个人间并不是你重情重义，人就肝胆相照。有善良的人，就有恶毒的人；有真诚的人，就有虚伪的人；有对你好的人，就有把你伤的人。有时候，不论你多真多好，在居心叵测的人眼里，你就是虚情假意。人在人世间，真诚的心不会少，怀疑的心也能遇到。不同的人对你有不同的看法，不同的心对你有不同的想法。喜欢你的人，你的错也透着可爱；不爱你的人，你即便再好，也都是毛病。有些人看你的长处，有些人看你的缺点。珍惜你的人会珍惜你的好，无论你是多么平凡，也愿和你常来常往。不珍惜你的人会无视你的好，无论你多么简单，也觉得你永远也看不穿。尖酸的人你和他计较，累的是自己；阴谋的人你和他争执，伤的是自己。有些人何必解释，张嘴是申辩，闭嘴是态度。没有错何必示弱，没有过何必低头。不解释，一切交给时间，清者自清，浊者自浊。时间不会冤枉一个好人，也不会放过任何一个坏人。那些随意对别人重伤和品评的人，最后的结果只会让人厌弃。别计较，你有多计较便有多痛苦。和小人计较，讲不清道理，争赢了他反而记恨你。和坏人计较，他不会听你，讲多了给自己招灾祸。有时候面对别人的诋毁，一笑置之，不和他争论啥。什么人说什么话，随便诋毁别人的人，谁都知道他，没人信任他。有时候面对别人的议论，挺直脊背，不用为他回头。人这辈子我们需要做的事很多，有些人不值得你为他浪费时间。美国著名企业家洛克菲勒说，越聪明的人越懂得沉默，就像成熟的稻子垂下的稻穗。强大的人有强大的心胸，能容纳不平之声，能做到不气不争。珍惜你的人永远珍惜你，不珍惜你的人怎么想你真的不重要。别人怎么说你，怎么想你都无所谓，重要的是你选择如何做自己。做一个人品端正的人，自有人愿意和你结交；做一个心地善良的人，常帮助需要的人，活得最快乐；做一个问心无愧的人，不愧对别人，这一辈子都安心。你做一个什么样的人，以什么心态面对这个世界，你就会拥有怎样的生活。与人相处，做好以下三点，是好人品的象征。一是留下余地，看穿不揭穿，看透不说破。不要私下议论别人，不要背后说人坏话，管住自己的嘴，才能远离烦恼和是非。二，少说多做，做正直的人，踏踏实实做事，稳稳当当耕耘，不算计谁，靠双手赚钱，不偷不抢不彷徨，不欺不骗不忐忑。三是保持谦卑，对你好的人加倍对他好，把你算的人不要和他交。与人交往，不小瞧任何一个不如你的人，不谄媚任何一个比你强的人。你只管品行端正，甭管他人什么看法，流言蜚语注定不是真，造谣诽谤没有人相信。余生管好自己，不问其他，从容面对，坦荡生活。
好了，今天呢和大家分享的文章到这就结束了，感谢各位的守候。喜欢我们文章的朋友也不要忘记了在文末给我们点个再看，让我们相约明天，也祝各位每晚好梦。